盛熙阿姨像往常一样抱着竹子来到园区，但今天与其不同的是，瑞宝此时正对他。瑞宝看到盛熙阿姨走后，先是回头确认了一下盛熙阿姨有没有发现自己，确认盛熙阿姨没有注意到自己后，瑞宝嘴角止不住的上扬。此时瑞宝的计划已经完成一半了。瑞宝走到通道门前，一下站了起来。就在姨姨们以为瑞宝根本没法打开通道门时，下一秒通道门就神奇的被瑞宝扒开了。这一幕直接震惊了在场的所有游客。通道门打开，瑞宝淡定一气自然的走回了房间。瑞宝自己给自己下班。瑞宝爬回房间后，盛熙阿姨才反应过来瑞宝不见了，立马跑回去给瑞宝抱回来。以瑞宝现在这聪明程度，如果再给瑞宝加以引导，将通道门开，完全可以让瑞宝自己上下班。瑞宝这毛大衣里面的小孩，一点也不输福宝毛皮大衣里面的小孩。瑞宝不愧是宋爷爷口中懂得思考的小熊。노는것보다는좀더잠자는有勇有谋，是一只有自己想法的小熊。这也让不少姨表示，瑞宝和辉宝真的是向着自己的名字长的。而瑞宝现在所展示出来的才智和心智，完全不像是一只仅有300天的大熊猫。这或许也是为什么宝家所受欢迎的原因之一。宝家成员所表现出来的行为和工作，总是很容易让游客们共情。在昨天，盛熙阿姨和江爷爷来到园区接姐妹俩下班，顺便给姐妹俩喂奶。辉宝这里不知是不是因为爷爷和姨母来到园区的原因，心情格外兴奋。人家瑞宝沉下心来吃饭了，辉宝这里还挂在树上，等待着和爷爷玩抓自己的游戏。直到辉宝看到爷爷连连摆手，没有要过来的意思，辉宝这时才跑了过去开始吃饭。这大大咧咧的模样，哪像是一个女孩子？而瑞宝这里此时已经吃完了。瑞宝吃饭的这几个眼神和动作，够辉宝训练。辉宝是大熊猫界唯一一只被人用鞋子所驯服的大熊猫。辉宝喜欢啃咬爷爷皮靴的这个癖好，真的是改不了的。这皮靴对辉宝来说，那是一啃一个不吱声。每每看到爷爷皮靴，就像看到了宝贝一样，甚至有时还想抱着爷爷的皮靴爬到树上。而一旦宋爷爷不给辉宝皮靴的话，那辉宝就会用力。要知道辉宝是熊，虽然还小，但是咬合力依旧是在熊的力量范围之内。每每辉宝咬宋爷爷时，宋爷爷都会疼得龇牙。当然辉宝并不是故意的，只是辉宝不懂得如何控制力气，凡是自己有多大力气就用多大力气，有时一不小心还会给爷爷咬伤或划伤。但就算如此，宋爷爷并没有被辉宝咬急眼，仍是一个愿咬一个愿挨。不过慢慢的，宋爷爷也学精了，每当看辉宝又要来咬自己时，宋爷爷就直接把皮靴脱下来丢给辉宝，等辉宝玩没力气后再给皮靴收回来。这样辉宝即玩耍了皮靴，宋爷爷还不用挨咬。而瑞宝这里则比较文静一些，就这样安安静静的抱着盛熙姨母的大腿，想要和盛熙姨母贴贴。不过也可以看出，盛熙姨母作为一个 I 人，也有在很努力的想融入进去，想和两个爷爷一样，在园区跟姐妹俩蹦蹦跳跳。但现在的盛熙姨母仍是有点放不开。不过想必盛熙姨母多跟宋爷爷玩一玩，相信用不了多久就会被宋爷爷所感染的。一会儿，盛熙姨母从地上捡了一块竹笋，递给了瑞宝。盛熙姨母又在光明正大的偏心了，表示竹笋只有瑞宝有哦，辉宝没有哦。眼看瑞宝吃的差不多了，也到下班点了，盛熙姨母抱起瑞宝往家走。盛熙姨母学着两个爷爷的样子，抱着瑞宝给游客们打了个招呼。可以看出，盛熙姨母有在很用力的让自己变社牛了，而宋爷爷也紧跟其后。不过辉宝这里跟风姐姐不一样，辉宝仰着面，一脸享受的模样。江爷爷今天跟大家分享了自己妻子为自己准备的美食，上面还贴了留言，上面写道： 밤새마며 이쁜이를 돌보느라 애쓰셨어요. 앞으로도 시간이 더 많이 남았지만 귀여움과 이쁨에 힘이 쑥쑥 날 거예요. 멋진 남편님 감사해요. 江爷爷看到妻子夸自己是帅气的老公后，开心坏了。然后江爷爷品尝了一下妻子做的三明治，一大口下去，全是满足感。吃完饭后，爷爷来到福宝一家的房间看福宝。此时的乐宝已经进入了梦乡，而此时福宝还没睡着。爷爷在旁边和福宝分享着最近妹妹和妈妈的情况。爷爷表示，妹妹最近回到妈妈身边生活了，所以自己接下来多了许多空闲的时间，以后可以好好陪我们的福宝了。福宝以后和爷爷见面的时间会越来越多了。爷爷跟福宝聊了会天，然后便要跟福宝说再见了，因为自己要去给妹妹们喂奶了，不然妹妹们该饿肚子了。等喂完妹妹后再回来。第二天，江爷爷休息，爷爷来到了一个大商场，虽然是广资，但里面都是有关福宝一家的东西。江爷爷感到很新奇，很开心。店里的所有的布置都是和福宝一家息息相关，里面卖着福宝各式各样的东西，例如可以给福宝换衣服的小贴纸，想必这个很多小女生都很难抵抗吧。
以及还有小时候福宝玩过的抱枕。小时候的福宝对这个抱枕玩得很是开心，而且盒子里面的这个就是当时福宝玩耍过的。爷爷拿着福宝的挂件，表示福宝像是一个小猪。这里甚至还有福宝手掌图案的印章，看得出爷爷在这里面逛得很开心呢。宋爷爷最新一期日记来了，图片中瑞宝抱着爷爷的大腿，而爷爷则要去抱角落的辉宝，给爷爷忙得手忙脚乱的。另一张照片，两只熊猫宝宝倚靠在爷爷的身边，听着爷爷的教导。爷爷对瑞宝说，以后要乖乖的。爷爷摸着瑞宝的小脑袋，而瑞宝则一副认真的模样，细心听取着爷爷的教导，看瑞宝这睿智的大眼睛，一看刚才爷爷的话就全听进去了。爷爷在日记中分享到，现在爷爷们正在计划逐步减少喂配方奶粉的用量，开始让他们仅依靠母乳健康成长。而熊猫宝宝在一起生活后，彼此都显得不那么无聊了。俩姐妹每天每时每刻都黏在一起，一起睡觉，一起在妈妈身边玩闹，当然有时候也会打架。图片上瑞宝正在睡觉，而辉宝在一旁观察着室外的景象。一会儿轮到辉宝睡觉了，瑞宝则在辉宝旁边看着妹妹睡觉的样子。看宋爷爷抱着瑞宝的样子，简直不要太让人羡慕，一次能抱2个是多少姨姨们想体验的感觉。除此之外，对于爷爷来说，2个熊猫宝宝在一起生活后工作量更大了。2个熊猫宝宝的排便时间不一样，刚给一只擦完，转头又要回来给另一只擦，一天下来忙个不停。但宋爷爷表示，这个感觉很幸福，不仅仅是因为照顾福宝一家，还有来自自己家人的支持。宋爷爷在日记中提到，在10几年前，那时自己在照顾黑猩猩，当时有一只母猩猩马上要临产了，而自己的妻子刚为自己生了一个儿子，那时自己的儿子才2个月大，这让宋爷爷犯了难。因为自己的职责，自己需要去照顾黑猩猩，但家里的妻子和儿子自己又放心不下。宋爷爷的妻子便对宋爷爷说，表示自己没事，让宋爷爷专心照顾黑猩猩妈妈，帮助宝宝健康出生，自己会照顾好咱们的儿子的。宋爷爷那时只能每天很晚回家，短暂的看一眼儿子。爷爷表示，每一次自己遇到问题，自己的妻子都在背后默默支持鼓励着自己。宋爷爷觉得自己的妻子是伟大的，同时也表示，每一个愿意献身给自己孩子的母亲都是伟大的。而宋爷爷现在的儿子已经上中学了，而在几年前，宋爷爷又添了一个宝贝女儿，现在也已经上小学了。福宝在园区的观景竹里仔细找寻着令自己满意的竹子，福宝看着眼前干枯一片的竹子，一时犯了难，可以说没一根能让福宝满意的。福宝心想，眼前这片不行，那我就再去别处逛逛。福宝在观景竹林里像逛菜市场一样挑挑拣拣着，一会儿江爷爷来了，开始为福宝拆护栏。江爷爷先给插在地上的杆子拔出来，江爷爷眼看只拆眼前这点福宝出不来，便索性将眼前的护栏也全推倒了，直接给护栏从中开出一条路来。福宝看着突然多出来的路，感觉到了好奇，再加上爷爷的哄劝，福宝走了出来。但是福宝想了想，又转头回去了。爷爷见状，索性也进到了护栏里，拿着胡萝卜打算给福宝引诱出来。但这下福宝看到爷爷也喜欢来里面玩，福宝更不想出来了。福宝还问爷爷，自己发现的这个地方好玩吧？爷爷看自己的努力只是无用功，只能出去另想办法。江爷爷蹲在福宝的通道门口呼唤着福宝。江爷爷今天额外的工作是福宝给的。江爷爷挠着头不断的想着办法。就在爷爷将要放弃时，福宝突然冲向江爷爷，江爷爷撒腿就跑，给爷爷吓坏了。爷爷可能以为是福宝生气了，想对自己发出攻击，福宝则被绳子绊倒了，摔了出去。不过爷爷让福宝出来的愿望也算实现了。最后福宝乖乖的走向通道门口，回到了室内。瑞宝此时正趴在妈妈怀里吃早餐，而辉宝此时还在睡梦中。看样子辉宝今天要在妈妈这里饿会儿肚子了，因为爱宝的奶水是有限的。一会儿瑞宝醒来没吃到奶，给姐姐按倒身下一顿揍，问姐姐为什么不给自己留一点。一会儿爷爷来给瑞宝和辉宝打扫房间，辉宝好奇的来到竹子前，辉宝这是饿到想尝一尝妈妈竹子的味道呀。而瑞宝这儿正偷啃妈妈的后背，辉宝绕到姐姐身后，瑞宝看到妹妹过来，则顺势躺了下来，躺在了妹妹的身上。俩姐妹都古灵精怪的，辉宝受欺负后也没惯着姐姐，爬起身反给姐姐压到了身下。打扫完房间，便该给2只熊猫宝宝擦拭身体了，擦完一个擦另一个。宋爷爷很是忙碌，但是2只熊猫宝宝黏在自己身边，爷爷感觉又累又快乐。擦完身体后，辉宝在角落又开始了睡觉，而瑞宝则钻到了爷爷的身下，和爷爷玩耍，精力很是旺盛。而辉宝现在走路本领越来越熟练了，很少有摔倒的时候了。
而瑞宝这里每走一步都晃晃悠悠的。一会儿，爱宝在隔壁房间吃完饭，来到2只熊猫宝宝身边，陪2只熊猫宝宝玩耍。爱宝表示玩不过来，根本玩不过来，这小东西玩起来还热乎乎的，比爷爷做的任何玩具都有意思。爱宝给瑞宝体验了一下福宝小时候玩耍的熊猫坐飞机。一会儿，爷爷看到辉宝今天没怎么吃奶，拿来奶瓶给辉宝进行额外的喂食。此时辉宝睡意朦胧的很是可爱，但吃到奶嘴的那一刻，辉宝便醒了，大口大口的进食着。进食完，爷爷细心的给辉宝拍了拍背。当然，爷爷也不会忘记瑞宝。爷爷喂食完辉宝后，开始给瑞宝喂食。因为辉宝在姐姐喂食时总是爱来抢，所以爷爷提醒瑞宝，表示瑞宝快点吃，妹妹要过来了，妹妹过来了就要抢你吃的喽。瑞宝听到妹妹要抢自己的奶水，开始疯狂干饭。熊猫宝宝喂食完，便又开始了彼此快乐的时光，俩熊一起打闹，一起睡觉，一起折腾妈妈。爱宝看着2只熊猫宝宝，深深叹了口气，询问自己为什么当初要生2个。照顾完2只熊猫宝宝后，爷爷来到福宝房间，爷爷给福宝带了大块的窝头，表示福宝今天辛苦了。爷爷还给福宝拿来了许多鲜嫩的竹子。爷爷在一旁夸赞福宝越来越懂事了，是2个妹妹的榜样。